一、二、三、四。一段情藏伫心肝，表面上假甲真好看，姻缘线长几落段儿，已经找无心来换。三四。无待念拢无月头心，嘴毋敢吼。我亲像海上孤芳，找无靠岸，靠阮的人，伤心的人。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仔日我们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是蔡小虎先生演唱的《今生一段情》。这首歌特别的所在就是这首歌是蔡小虎小姐先生本人做的词甲曲好棒棒哈！蔡小虎先生唱而优则写哈。这首歌呢是降 B minor 的歌曲B minor 来我们看一下。对，最后一个音是拉，所以我们确定它是 minor 的歌曲哈。降 B 的这个音我们要唱拉来，我们要唱拉，啦啦啦啦啦来，那这个速度呢是1分钟75拍我们来看第一个音蔡小虎先生的歌曲呢，我唱定调有点低，所以我升了2个 key 来，1、2、3。咪咪瑞咪儿，咪哆西啦啦，咪咪瑞咪儿，咪哆西啦啦，哆西啦这个心后面呢还要延长半拍，心肝藏伫心肝，心肝这里呢正好发心闭口音的尾音然后才肝，这样就不会抢拍来，我们从头。一段情藏伫心肝，滴这个蔡小虎先生唱的是滴滴答答的滴，一段情藏伫心肝，2、3。停这里呢停3/4拍，咪咪咪咪咪咪瑞咪瑞哆西西，咪咪咪咪咪咪瑞咪瑞哆西西，2、3。表面上假甲真好看，真好看。表面上假甲真好看，搁一摆来。表面上假甲真好看，哆西哆西啦啦，哆西哆西啦啦，来，音缘线音闭口音，音缘线啦发瑞咪儿啦，后面还有一个半拍的所以这个归就是后半拍归落段，啦发瑞咪儿，音缘线长几落段搁一摆，音缘线长几落段咪咪哆西西瑞哆西啦，2、3、4。咪咪哆西西瑞哆西啦，2、3、4。已经找无心来换，2、3、4。已经找无心来换，2、3、4。西哆西啦啦咪啦，西咪咪发发咪，西哆西啦啦咪啦，西哆咪咪发咪咪，无待念拢无月头。头后面的这个咪啦咪所以头，请你要发一个呜的音来把它尾音读出来。无待念拢无月头，心碎毋敢吼，吼呢
前短后长，发好发咪好。这个字呢，哭这个字呢，我们不是读考啊，这个蔡小虎先生唱的是好，无带念拢无外头心，嘴唔敢好。啦啦咪啦咪啦啦西哆咪哆西啦西。啦啦咪啦咪啦啦西哆咪哆西啦西。我亲像海上孤芳吹无可欢，我亲像海上孤芳吹无。这个咪呢，前面我加了一点点小小的转音，吹无，这个哆咪啊，加了一个哆的转音，哆咪哆西啦西，我亲像海上孤芳吹无可欢。好，接下去就副歌了，来，我们来唱，咪咪哆咪2 3，哆西啦啦发，咪咪哆咪2 3。哆西啦啦发3 4，可恨的人，伤心的人，可恨的人，伤心的人，心是闭口音，请注意。可恨的人，如果你没有把转音带进来，那就会变成可恨的人，所以这个 re 一定要带进来。可恨的人，伤心的人，可恨的人，可恨的人，伤心的人，咪咪哆咪哆哆西哆西啦西，咪咪哆咪哆哆西哆西啦西，我感到注定孤单，我感到注定孤单，西哆西啦西，哆西哆西啦咪，西哆西啦西，哆西哆西啦咪，啊啊啊啊！来，我们从我感到来，我感到注定孤单。搁一摆来，我感到注定孤单。咪发咪瑞发啦咪2停。咪发咪瑞发啦咪2停，用烧酒来做伴，用烧酒来做伴2停，咪咪咪咪，哆西哆西啦啦，咪咪咪咪，哆西哆西啦啦，甘愿做死。莫艰苦啊！这个本呢哈，这个本这个字呢哈，这个蔡小虎先生唱的是买啊，不要了哈，不要甘苦的活着了，甘愿做死莫艰苦啊！这句呢哈，哇2 3 4 5 6 7 8，哇呢哈，后面还有一个小节，如果你的气足够啊，那就我们就继续哇啊，如果气已经不够呢，当然我们就停了，然后啊，或者你可以考虑在甘愿做死后面呢换一口气。甘愿做死莫艰苦啊！我也没气了哈，没气了我们就停了哈，就这样子哈。来，唱到这里呢哈，这里接下来看到间奏7小节，然后有高帽子1耶哈，然后接下来1 2 3，然后这段好熟哦哈，这段我看一下啊，对，你看这个第1小节这里哈，这段再来又反复哈，所以我们唱到第1遍呢哈，唱到这里哈，间奏7小节之后1 2 3。这段然后就要接最前面啊，所以我们刚刚第1遍已经高帽子1唱完了，有没有？高帽子1就是甘苦哇2 3 4，然后间奏7小节，然后1 2 3这段啊，然后就要反复哈等一下呢，等一下我们要接高帽子2，对不对？甘愿做死莫艰苦
干枯蛙啊，后面呢，刚刚这里这个蛙第高帽子1还有6拍，还有4拍没有，我们高帽子2只有1、2、3，马上接扣分 A， 扣分 A 是什么？这里出现了一个蛇拗的符号，我们来找一下蛇拗符号呢，有一个特性就是你看到后面的蛇拗的时候，请往前去找前面的蛇拗，然后继续唱。这里也扣分呢，对，同学你猜对了，就是叫我们第2遍就是唱到这里这个蛙2、3只有3拍，然后直接接副歌，扣分的人，扣红雄心的人然后又唱甘愿水死卖干，然后看到呢突扣打第2遍唱到卖干扣蛙的干的时候呢，就看到突扣打，扣打呢突扣打，那就叫我们去找扣打嘛。我们看扣打在哪里，在第26小节，然后卖干扣蛙来卖干扣蛙，这个蛙呢后面只有2拍卖干扣蛙2、3这个西多西啦咪，西多西啦西没有来，对，你好棒哦，你一下就发现了。他们这个后面呢，第3遍我们只唱这个西多西啦咪第3遍唱到干扣蛙的时候呢，前面的这个这2拍我们没有要唱，只唱后面这2拍把后面这一句再唱一遍。用烧酒来做伴2、3，甘愿做死莫干苦我。停这样整首歌就唱完了。好，来，我们来唱第2遍，还连着第3遍，还有最后的这一句，好吗？来，一段来，1、2、3。一段情藏伫心肝，表面上假甲真好看，姻缘线长几落段，已经找无心来换。2、3、4，无待念拢无我头心，吹毋敢哭。我亲像海上孤芳吹无可换，可恨的人，用心的人，我甘着注定孤单。用烧酒来做伴2，停，甘愿做死莫干苦我。可恨的人，用心的人，我甘着注定孤单。用烧酒来做伴2，停，甘愿做死莫干苦我。用烧酒来做伴2，停，甘愿做死莫干苦我。这样呢，这首歌就唱完了2遍半，然后又最后面又重复一句，有没有同学举手，什么事？同学说把后面的第3遍，然后连最后那一句再来一次 ，OK， 没问题。好，那第3遍呢？第3遍我们直接从扣分的人来，好不好？第3遍其实就是副歌嘛。好，来1、2、3，扣分的人。伤心的人，我甘着注定孤单。对，来停，这里稍停一下下，要给大家提醒刚刚听大家唱这个2遍，这边这边这个都也要出来很多同学这里都没声呢不行，来，我们从这里甘着注定来
我感到注定孤单还是有人没有出来，我们只啊就好了再一次对了，这一次就对，好，我感到来，我感到注定孤单答对了。用烧酒来做伴儿停，甘愿做死大口死子莫艰苦用烧酒来做伴儿停，甘愿做死莫艰苦有没有听到岳云老师故意在这里好大的吸一口气？有没有？对，为了要把这个哇给它拉长同学说能不能再来一次？好吧不过再来一次之前，我们先练习一下这个这个都要记得出来再一次这个一个一个给大家念清楚，这下总不能忘记了吧？来一次，我们把它圆滑的连起来，来。很好，再一次很棒很棒，好，这次就有出来，请帮我如果你手上有谱，请帮我把这个哆大大的画起来，一定要唱，不能漏掉来，我们从副歌，1、2、3，苦恨的人，伤心的人。我感到注定孤单用烧酒来做伴儿停，甘愿做死莫艰苦用烧酒来做伴儿停，甘愿做死莫艰苦停拍拍手，这一首蔡小虎先生作词作曲他自己演唱，好听的金星一段情就给大家教唱到这边真好听蔡小虎先生真的很棒，唱而优则写写这首歌真是很好听我这里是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欢迎大家到 YouTube 频道来订阅、按赞并用力的分享，大家一起来开心唱歌。好，今天就给大家教唱到这边，我们下次再见，拜拜。